今天要讲的是一支非常非常好用，就是身为中东油田的控油权威，我通过了一支粉底，贴一下脸给你们看，真的是清爽的质地。这是我的指纹啊，对，它是完全是清爽的质地。我现在的脸上，如果用这个白衬衫就是沾的话呢，是完全不沾的，因为它是粉雾感的，这样是完全不沾。可是那像如果刚刚手上是没有上蜜粉饼的，就我刚刚脸上已经上蜜粉饼，那我现在手上刚刚这边测试的时候是没有上蜜粉饼的话，它也是不沾衬衫的状态，对，因为它到了皮肤上面，它干的时候会幻化成就是粉雾感的。那因为我脸真的是重症出油患者，所以我脸有定妆。这一罐就是 Pony 大神的粉底液适合谁呢？第一个就是你很怕就是脸上皮肤就到夏天会有一种穿外套的感觉的那样子的少女呢，这罐底妆呢是我皮肤是有呼吸的感觉。第二个呢，它适合的肤质呢，如果真正四十几度那种七八月灰球族的台湾夏天，它很适合就是怕过干的控油底妆的少女们。那比如说你本身是沙漠大娘，或者是你是中性肤质，或是你是混合性肌肤的话，四十几度天气你用它会刚刚好，因为它虽然控油，可是它是有保湿的成分在里面的。接下来我的诊断要跟 Pony 致敬。Hello， 表弟妹，我是丹妮表姐。那这一集呢，巨星压力非常的大。那先直说，是因为跟 Pony Effect 这个彩妆合作。那今天要讲的是一支非常非常好用，就是身为中东油田的控油权威，我通过了一支粉底。那为什么压力非常大呢？因为 Pony 自己这么红了，他干嘛找我帮他拍影片啊？自己这么漂亮，而且你的 YouTube 频道是有什么390万人吗？还是380万人？还是400万人？我忘记了。你何苦找我呢？我才十几万人呢、欸，你自己卖就好了。你最适合卖你自己的产品了，而且你那么漂亮。所以这边呢，就要跟 Pony 喊话，就是如果他周遭有人就懂中文的话，劳烦就翻译给他，就是 Pony， 你自己最适合卖你自己的美妆产品好吗？就是我推掉你这支影片就两三次，但是你知道，我想说你自己就卖就好了，不会找我了。但是因为台湾的公关就非常盛情的邀约我，因为我真的觉得很好用，好吧？那希望就是 Pony 粉丝就是不要太踏拔我，我也不愿意啊。我也真的觉得他最适合卖他自己的美妆产品好啊。好了，那这支影片呢，毕竟是跟 Pony 大神合作的，所以要有很多跟他致敬的地方，那就是 Annyeonghaseyo， 综艺大帝丹妮表。姐哟，因为我不敢说我自己是 makeup artist， 因为他都说他自己是 makeup artist， 我真不敢。好了，我今天来就跟大家讲，就是如何就是以 Pony 的手法，然后他有教大家画出一个夏天就会呼吸控油的底妆。首先第一个产品用的是 Pony Effect 水透光妆前防护，这是 Pony 大神他自己亲自教的。等一下，先让我巨星爱干净酒精。好，那 Pony 自己呢，本身他有一些就是彩妆技巧，那今天我就会直接照他所说的来上妆。那首先呢，用他这个水透光妆前防护，然后他是用手直接上，所以呢，我就直接用手来上了。上了一层这样，然后它的今天的主角呢是持久无瑕粉底液。那身为中东油田的控油权威，我本人呢是通过测验的，但是它是怎么样的特性跟肤质适合的，我等一下要直接讲。那首先它总共出三个色号，那首先第一个给你们看的是这个是 Rose Ivory。这个是 Rose Ivory， Rose Ivory 呢是适合就皮肤很白的人使用，所以可以看得出它其实比我的脸还白。那再来这个颜色是 Natural Ivory， Natural Ivory 就是我觉得是我的，就是我的颜色是普通到白皙的肤色使用，这个是我的色号。那再来呢是 Nude Beige， 普通肤色使用，就是比较深的，对，是比较深的颜色，就是但是也没有到非常深啊，就是普通肤色的使用。它出了三个颜色，然后 Pony 呢，他教的方法呢是先把因为我今天有手上三个色号的话，我的脸中间呢就上比较亮的颜色。Pony 呢，他是直接这样子点在脸上，其他地方呢我就用我的色号这样子调一下。那因为我今天手上三个颜色，我这边呢就用比较深的颜色当修容，就先这样点开。然后呢 ，Pony 还有出美妆蛋，这个美妆蛋呢 ，Pony 他本人也是很常使用的，他就把它这样子。轻轻的拍开，然后它是用点拍的方式。那这个美妆蛋通常我会先，那每次呢，我必须要讲一下，就是在夏天购买就是控油底妆的时候，其实我有买过几个底妆是真的真的真的就是非常非常高遮瑕的，然后我自己用起来的时候会觉得，脸真的是蛮闷的，就真的觉得。
因为他没办法，他高遮瑕嘛，所以他的确会让我觉得我的脸好像真的有点穿了外套。然后后来随着就是现在科技比较进步，所以现在粉体可以改变。那像 Pony 他这个底妆，他主打的就是他是会呼吸的底妆，可是最妙的地方是。它的遮瑕度蛮高的，是如果以一到十颗星来讲的话，那这个不是分数，是程度的差别。我一定要再次强调，不是说十颗星就最好，十颗星只是它最遮而已。那如果是以一到十颗星的程度来说的话 ，Pony Effect 这支粉底液的它的遮瑕坐落在七颗左右，是属于中高遮瑕的。但是偏偏它明明是中高遮瑕，可是它却不会让我的脸觉得是夏天穿了一件外套在路上走。因为我说过很多次，现在台湾的夏天真的是。灰球鼠的天气真的是灰球鼠，然后我就按照 Pony 大神，对 Pony 大神他说的一切就是圣旨，我就按照他的圣旨，用这个美妆蛋就是点拍点拍，然后有些大面积的地方我就会用就是这样子把它化开。好，我现在脸上已经上完底妆了，好，那还是给大家看一下遮瑕。欸、天哪，我说我要模仿 Pony， 结果还讲话都完全是我自己，不行，我要温柔啊，很容易 Pony 大神讲话超温柔的。好，我首先在手上呢画一个黑色的这个眼线笔。我看我能撑多久，就是这么轻声细语的讲话，因为 Pony 就很温柔啊。黑色的眼线笔，然后等它稍微干之后，我再挤上粉底液。那在等它干的时候，先给大家看一下我脸上的底妆。就是 Pony 这支粉底液呢，它是有一点点光泽，是微雾光泽的。然后它的质地呢，不是黏的，就是我现在手摸我自己，虽然我还没有用蜜粉或是蜜粉饼定妆，但是我摸起来它不太湿，偏就是雾感的这种。底妆它就是干爽的质地，而且它就是摸起来是不是厚重，它是轻的，非常的厉害。就明明它有中高遮瑕，可是它却是轻盈的。好，先给你们看一下，就是我现在几个粉底液在遮给你们看，它到底是大概是坐落在六七颗星左右。我觉得如果你上多一点的话，就会是。七颗星的遮瑕，如果你上薄薄一层的话，就六颗星的遮瑕。但是它怎么样，它就是都是中高遮瑕。然后我现在呢，脸上就是有一点像微雾的光泽感。那我现在在用的是 Pony 的完美控油遮瑕粉饼来定妆，然后再来给你们讲，就是用按压的方式。对，非常建议油田的少女就是用按的方式来定妆，不要用刷的。而且关于蜜粉或蜜粉饼这件事情，因为很多彩妆师告诉我们上薄薄的就好了，但是 Pony 本人他讲什么我不太确定，但是我看他是上的蛮薄的。但是我自己个人就是在这边讲，如果你皮肤是真的很油的话，其实上后没有关系的，就是让他定妆。因为我个人的蜜粉跟蜜粉饼是真的是没有在客气，以挥洒的姿态洒到脸上。好，我现在脸上是已经用完这个定妆了，然后因为有一些粉底液它真的黏到，如果你上了蜜粉了之后，它还是 一碰到手机就会立马沾到，所以它真的是清爽的，它不太会沾，对，它是这种清爽的质地。好，我现在定完妆了，然后这支粉底液呢到底是适合谁呢？我是必须先讲，每次我个人就是在买粉底液的时候，我都觉得就搭的形容的那个描述的字都好像，我就觉得好痛苦，我都不知道到底是不是适合我，然后到底是遮瑕怎么样，然后到底是控油，可是控油这件事情是真的吗？就是我都会觉得很麻烦，就是我都会用赌博的方式来买底妆，然后或者有他们根本就写就是都能使用，什么叫都能使用啊？不行，我要学 Pony， 什么叫都能使用？这件事情完全不合理耶哟，对，不合理耶哟，没有什么叫都能好吗？写都能真的太笼统了，是我们消费者不懂好吗？那这一支持久无瑕粉底液呢，就是我觉得第一个它首先是给你。真的很怕，就是你底妆就是非常非常，因为的确是有些人他是偏好非常超高遮瑕，然后就算底妆比较厚的那种女生也 OK， 真的会有这样，因为我有时候也会画就这样底妆，是因为就那天心情是就是这样，没有为什么，因为我有各式各样的底妆。那这一支呢，它的特色呢就是我画上去之后，我觉得我脸是会呼吸的，我没有像穿外套的感觉。那如果你上一层的话，我觉得是六颗星的遮瑕；如果你上到两层的话，就会是七颗星的遮瑕。那再来控油效果，控油跟持妆呢，都是如果满分一到十分的话，它是坐落在，我是觉得坐落在七左右。那为什么不是说它是十呢？是因为很多少女呢，她们也会烦恼，就是她们夏天用的控油的那个底妆，然后她们会觉得太干，对，她们会觉得太干，因为不是每一个女生都跟我一样是就是那种出油癌末患者那种出油，所以对我来说没有什么太干 ，no， 那对我又是我自己，我不是 Pony， 对我没有什么太干的困扰。那这一支呢，它因为它有做保湿在里面。
面，所以呢，它不是那种太干型的底妆。那如果它既然不是太干的话，它的控油就不会拉到所谓的十这么的控。但是我觉得坐落在七以上，六七左右以上，我就对我来说就是满意的。因为我有时候春天的时候，我也不会用到这么干的粉底。那这一支，我个人在春天的时候用是非常非常刚好。但是因为现在是六月还可以，如果是真的四十几度的话，它对我来说，我必须承认就不会刚好，因为我的脸真的太油。可是它对我今天讲清楚，它对就是沙漠的少女，或者是中性肤质，或者是混合性肤质，这三个呢，在真正七八月四十几度的时候，你们用就会非常的刚好，就是不会有所谓的太干，因为你们也是很会流汗，但是你们脸没有这么的油，用就会刚好。那如果你是沙漠肤质的话，你甚至你上完妆你不需要去定妆，你就直接带着，因为它已经是粉雾感了，所以不太需要去定妆。那如果你是混合性肤质的话，跟中性的话，你就肯定需要定妆，尤其是混合性，就是在你出油的地方定一下。好，我脸上的底妆已经完成了，那给你们看一下，就是我刚刚还用了这一盘是什么？哈，忘记名字，不在下面。里面这个蓝色打亮打在这边，它虽然看起来是蓝色，可是其实打到脸上是刚刚好。就是我非常喜欢各式各样的打亮，所以现在看荧光幕自己就是这边亮亮，都觉得喜欢，我喜欢。你们知道我是打亮控，我手里非常非常多的打亮。所以这盘里面呢，它有很多不同颜色的打亮，然后这些颜色呢，虽然看起来什么绿色、蓝色很奇怪，但是你看我现在脸上的蓝色是非常非常的合理的。然后我要先再讲一下，它刚刚这一块就是这一块粉饼，我觉得非常值得嘉奖的地方是 Pony 大神，果然 Pony 大神，因为这个缎带呢，这个粉扑上面有这个缎带这件事情，看起来非常稀松平常，可是却有非常多昂贵的品牌却没有做这个缎带。最近一连买了就是 Urban Decay， 然后 Urban Decay 跟 K 房 D 什么之类的，他们这些都不便宜，但他们却都没有做这一条缎带，我就觉得非常的扣分。因为如果没有做缎带的话，我里面拿出来，你看我这样拿出来的时候，我要补妆的时候，我的手会碰到这个粉扑，这样我觉得很脏啊，所以我就会觉得我一定要缎带，因为你看我这样子就可以不用碰到粉扑，因为你知道人在外面的时候手是非常的脏，就算我人在家里面，我也觉得我手非常的脏，我一直都觉得我自己手很脏，所以我不喜欢就是脏的东西碰到我的脸，因为我觉得就是这样子很容易会脸会长粉刺什么之类的，所以碰大神这个粉扑。虽然这个是一个好像稀松平常的设计，可是不是每一个品牌都有，所以我会觉得，你看我在外面这样补妆，觉得哇，这个粉扑好好用，好干净哦，就是不要这样让我碰到这个，讨厌。好，给你们看一下，如果像我这种中东油田呢，中东油田我就必须说，大概是春天或者是三十几度的时候用可以用，春天跟秋天三十几度的时候可以用。那如果到真正破四十度，我说体感温度破四十度的话，出油癌末出油患者如我，我跟你讲，我到底脸有多油，我连耳朵都油，我的耳朵里面。我这样伸进去，我摸的时候是油的，我这样真的很油，所以我讲什么就是什么，好吗？关于控油的一切，我讲的就是善治，不要再这件事情，就是连 Pony 都没有办法打击我，因为我真的脸真的太油了，我是油到头发也很油，然后耳朵里面也超油。对，但是不是说它不好，是因为控油的底妆本来就有分程度，然后我刚刚说的那三种肤质呢，你在四级的时候你用了就会刚好，就是给那种很怕干，因为市面上有很多很有名的控油底妆，它是非常非常偏干的，所以那些会觉得说啊，用起来好干。我常听到这种，但这罐呢就不会。那再来呢，是你脸上有一些瑕疵的，因为它中高遮瑕。如果你有毛孔瑕疵的话，你看我现在的毛孔，跟我刚刚脸上有泛红的地方，是个人的肤况是完全被遮住的。那如果你有重大瑕疵的话，你上两层，或者是你可以搭配 Pony 的遮瑕膏，那就可以了。那如果呢，你跟我一样中东油田的话呢，就是再用这个可以定妆。那如果你是沙漠少女呢，或者是中性的，或者是混合性就定妆，你出油的地方就有。那其他的话，其实你不太甚至不用定妆，因为他自己上完妆之后呢。像我脸上这个粉雾感的，就是你也不太会沾到衬衫。好啦，那这支影片呢，到这边差不多要结束。那接下来我有整段要跟 Pony 致敬。